大家好，我是恩科，今天我现在减肥的呢，我朋友们过来支持我来了。来哥，我给你特意买了一个，这个咳嗽秤，咳嗽秤啊，可以减肥人都用这个。这个不用，我知道我们家都包肉，我吃两个就行，都不吃了。哎，你减肥了，兄弟们不能饿着吧？你不是个住江湖啊？开玩笑的，都住我，都住我。来，我帮你，我哥。包肉，煮鸡肉，锅里倒就行了。松和这个，咱就搁上。一个小时就能吃了，喝茶就行了。哥，都包肉好了吧？差不多了。那我拿出来吧。好了，哥。好了，来一个吧，我减肥想吃点去，吐吐吐，吃半个吧。水晶瓜，去吃点韭菜花。来点那个肉酱。哥，你慢点吃啊！这个煮包肉就现在慢慢吃吧。嗯，他现在吃太快了，你们吃那么慢，我觉得这一点一点吃，先吃点红瓜。对，多吃点蔬菜。哥，要不再来一个？不了了。哎呀，挺好，哥，那就我不客气了啊，自己。大块你们吃的，我也来一个，这才过瘾呢。这个有点大。你们大锅吃肉吧，我大锅吃菜吧。对。哥，煮包肉是吃你了，哥你就慢慢吃菜吧，我这个菜也挺好吃。那你吃的菜我们这多少个？别问了，多吃菜啊。好了，走了，过了。哎，好嘞。那我吃点菜吧。